天台不仅有爱情，还有烧烤。这家精酿串吧地上还不够老板造的，把大平台直接改造成露天烧烤场地。没什么，我就想上天。傍晚从蓝天白云切换到霓虹夜景，氛围那是杠杠的。这里精酿种类足足一面墙，从大众款到老板私藏的小众款都有。买上一杯酒和三五好友小聚，这里真的太接地气了。推荐他家的烤鱼，咕嘟咕嘟的，香辣入味，小龙虾也是必不可少，裹上蒜泥那叫一个喷香。各种烤串，尤其是生菜包五花肉，吃夜宵必点。进门那面酷炫的打卡墙，还能偶遇帅哥美女拍照哦。这样宝藏的天台精酿串吧，太适合夏天夜晚来好好放松下了。抖音。